文字怎么画？首先咱们画一个箭搜的眼睛。我也来学学文字怎么画，首先来画一个箭搜的眼睛。箭搜的嘴巴。箭搜的嘴巴。触角。大脸盘子。画上触角，大脸盘子。大脖子，把身子画上。翅膀画上。我的也画上脖子，画上身子，还有翅膀。你肯定猜不到这个 emoji 背后的故事，你以为这是一只小鸭鸭，直到我擦掉它。点赞加关注解锁，快去试试。把加号点消失，再点亮小爱心，然后在评论区输入您是妈鸭鸭，我的也出来了，真的可以，大家快试试。加几个腿，加几条腿，加上音效音。我的也加上音效。啊，文字这么画就行。文字这么画就行，大家学会了吗？